在美国，很多人都收到过这个要求你去当陪审员的通知。我来吐槽一下这个事儿。第一，陪审员只限美国公民，但这个表寄出时并不会核实收件人是否是美国公民。所以，从我还是个留学生开始，就不断地收到这个表。这个背后啊，是严重的信息沟通问题，同时也造成了巨大的资源浪费和效率低下。第二，如果你不符合陪审员的条件，你需要自付邮费将这封信退还，而且没有网上通知的选项。一来一去，仅邮费就是1美元，还不包括我们交税支付的公务员的时间和我们自己的时间。第三，陪审员第一天是完全不付费的，第二天开始，注意是每天不是每小时来支付15美元，同时按每英里仅仅34美分来报销你的单程车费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自己的工作是按小时计算收入的话，你会有3天甚至几个星期是几乎没有收入的。当然，这是一项公民义务，有些美国人，尤其是那些短期请假期间也照拿工资的，也热衷于此。但不管怎么样，如果陪审员自己的利益加入其中，他们在做决定时，主观上就会有一个尽快结案的诉求。这个前提下的案件判决公正程度是否会受到影响，我就不清楚了。